对这个月23开始，中央政府开放予有新的户龄人会当注疫苗，而且会当家己选品牌来注。不过有人也开始烦恼讲，若准大家拢选同一个品牌，落尾这疫苗来到台湾的状况无稳定，敢会影响到注第二档的时间呢？一档注落去，互家己甲胎儿加一份保障。中央为23开始开放有新的人会使来注新冠肺炎疫苗，而且会使家己拣品牌。因为之前新闻报袂少 AZ 疫苗注了产生问题的消息，即阵真侪人拢讲会选定莫德纳疫苗，无爱选 AZ。专家讲，其实是无一定需要安尼选择。之前 AZ 疫苗在年轻的妇女曾经报告说血栓的机会比较高了一点，但是新的资料呈现却不见得有这样子的情况，所以呢，是不是一定要选择 mRNA 疫苗来取代这个 AZ 疫苗？其实现在也是见仁见智。那一般认为就是说，这个 messenger RNA 的疫苗不仅只有Moderna 还有 Pfizer。都是比 AZ 来的强了啊，那这是一个事实。可是大家不要忘掉了，就是说它对于重症跟死亡的保护力呢，其实是都一样好的啊。若是大家拢选莫德纳疫苗，就会有人开始烦恼。若是台湾所落来莫德纳疫苗到货情形无好，影响到第二档疫苗延前接种，敢会有影响？第一剂打进去的那个保护力还是有存在，但是就是说，在这个中间那个保护力不够的时候，没有第二剂在加强之前，如果刚好又遇到真的病毒的时候，那还是会确诊，那个病症呢也会比较严重。就是你在等的时间，其实是一个风险。如果你在打第二剂之前没有被感染，那你第二剂其实我们叫做追加剂，是对免疫系统的再次刺激。往往第二剂的时间久一点，免疫系统的刺激能力的追加效果更好。专家嘛提醒，新冠肺炎疫苗注了的反应会比其他疫苗更加大。有些的人若是最近身体状况无稳定，是无需要赶即马来做，除非是伫高风险的环境，才需要来做另外的考虑。记者郭碧君、郑派文台北报道。